这个咒语啊，意思一番之名有四，一个是名的意思，第二个是咒，第三个是密语，第四个是真言。啊，《密藏集》里面说，凡夫二乘不能知，这叫密语。如来言真实无虚妄，所以叫真言。啊，这是简单的解释。啊，譬如藏密里面最普通的就是六字大明咒。啊，藏密里头六字大明咒就实际上相当于显教里面的阿弥陀佛。非常普遍，啊，没有人不念，啊，六字大明咒是观世音菩萨，啊 ，Om Mani Padme Hum， 我初学佛，跟张家大师第一天见面。他就叫我念这个咒，我向他老人家请教，这个咒里头什么意思？啊，那个时候我不懂，啊，其实懂是最好，因为持咒、口持咒、念咒，心要观想。如果你不懂意思，你就无法观想。啊，手要接印，叫三密相印。手印是什么？现在讲手语，就是这个。啊，懂得的时候，对面人都知道了。啊，你说龙王学校的叫手语，佛家的手印就是手语。啊，不要用言语。用这个手印表示，他就晓得什么意思。啊，叫三密相印。啊，张家大师告诉我，叫 Om， 这个字的意思，在咒里面是非常普遍，大概第一个字都是 Om。Om 代表神。猫尼是莲花啊，我们显教经典常常也翻作摩尼，摩尼是莲花啊，拜德麦是宝池，哄是意，就是意念，我们讲心啊，那这一句话合起来呢，你看身莲花宝池心意啊，这个是印度梵文的文法。那用中国的文法呢，就不是这样说法。中国文化一定是保持身心像莲花一样，就这个意思。所以这个咒语啊，非常之好啊，念这个咒语啊，要想到我要保持身心。像莲花一样，出污泥而不染。啊，莲花的根在泥土里面，啊，吃的泥土里面，泥土代表六道，它染污，啊，它的茎在水中间，水代表干净清净，就是四圣法界。花开在水上面，这意思叫染尽通通不染，这个意思好啊。所以念这个咒啊，
要想这个意思啊。所以那个莲花还不就是我们这个经体里头的清净平等觉啊，不染就清净的啊，不染六道就清净的，不染四圣法界就平等的啊，大彻大悟啊，完全脱离十法界了，染净都不染啊，莲花表这个意思啊，代表觉悟啊。啊，于是我这才明了，密宗的咒语啊，就像我们中国人讲的格言，言语很简单，意思非常丰富。啊，这是师尊在讲经教学里头常常应用的。啊，密藏记里头说，凡夫二乘不能知，所以叫它做密。啊，这个密不是秘密，是深密的意思。啊，它有相当的深度。如来也真实无虚妄啊，所以他也称之为真言。咒也有这个意思，咒叫真言。日本密宗称真言宗。